Alright, catch this real quick. Oh why, oh why, baby why you acting funny towards me? Baby I just need some company, company, company. Baby I just need some company, company, company. You wanna go on a vacate, but you don't ask enough. You just be getting mad as fuck. I give a dick when she acting up. Baby, you should let me hold you. Let me be the one to give you everything you want and need. Baby, good love and protection. I love your imperfections. You are my selection. Oh God, baby, I just need some company, company, company. Baby, I just need some company. 嗨，各位，等一下就要出门了，然后我觉得自己今天穿的非常的美式夏日。我准备给自己编几个辫子，最近看 Kendall 或者是 Haley 他们去 Coachella 编的那个辫子，给你们看一下吧。太漂亮了，正好我好几天没洗头了，试一下。我刚外卖叫的，很可爱的一个。我准备全部用这里面的蓝色，因为我今天也有很多蓝色的元素。寻找一个场外伙伴。你现在是要编很多是吗？没有，就编了2、3个。我也来试试。编好一个，这边继续说一件很残酷的事情。我觉得老二已经逐渐的颜值超过老大了，特别打在红球上。那是因为我们蛋蛋打不了，编黄皮。你知道小时候也很流行编这种辫子，满头都是。你这发型可以编200个。编好的。画画，是的。油画棒是吗？不是，这是这个老师在做那个啥，就是拿那个石英砂刮刀刮的。对，你俩可以在这个里面去挑选一下。平时喜欢之前有画过吗？没有，我上学的时候画过。我没上过学是吧？幼儿园画过。他这个，我画这个，就画这个。对他画这个，我再看一下，还是就画这个郁金香。可以啊，你画郁金香，我画向日葵。大花卉嘛，春天。今天谷雨很适合，就是要赏春花。那里也有郁金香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好看一点。这个好，我就画这个。展示一下吧。这是我们俩的位置。你们都是美术学院的吗？艺术学院，他是美院的，我是艺术学院。我是外国语学院的。我是教育学院的。画好久了，今天终于来了。从小就讨厌上美术课。真的，我从小最喜欢就是美术课。你俩是2个一的。学生，你看拿笔吧，顺便把素描课给你讲。这样，看我的。哇！哎，我是不是给人一下看？别了，我谢谢你。画的真好。我谢谢你。我给他录一下。好的学生是需要表扬的。不是，你确定我这个就是说他？哇，不知道你为什么画画20年。这个是一个较好的动作吗？好啊，真好。但我觉得你拿笔的姿势很熟练的感觉。应该有很多吧？少量多次，但是第一次的话，哦，少量多次了。因为第一次你不知道对不对。有感觉吗？有。再来一把吧。再来点。可以
你适量的多加上它还是饭色。哎，红色感觉挺好嘛。红色感觉还是挺好的，挺大胆的，有很多学员来都不敢挑。这种学员马上就会出现。我觉得这抖音特别好，挂类似于这种。对，就各种，还有那种在 iPad 上面画画。我会买它笔的，我就是想学这个。他买 iPad 的目的就是为了学画画，后来就变成了爱情工具。现在的我的画做了，哇，这样看还蛮像画的。这样是吧？敲手指。对对对，敲手指。哎，有一点点了。哎，你快看，你快看。哇，好漂亮啊！我也觉得一上去就有感觉，我想在花上面来一下。有的。Oh, don't you worry, I'll be there whenever you want me. I need somebody who can love me at my worst. No, I'm not perfect, but I hope you see my worth. This is only you, nobody knew I put you first. 交接给你。神奇啊！对自己的画颇为满意呢，真是临摹。艺术就是从临摹开始的。走吧，吃饭去。If you stay forever, let me hold your hand. I can feel those 我们来吃一个在网上看到很想吃的四川烤鱼，据说是家乡味儿。好完美的一天啊！今天也是完美。就是豆花鱼里面会有肥肠吗？可以的，可以加的。那就要一个豆花鱼加个肥肠。搞辣一点。对，可以辣一点。我们是四川人。两位那就是小份的。小份。是小肥肠的豆花鱼。哦，豆花鱼，说不定好吃呢。那真的好想吃猪肉片啊！先抢味精喽。不是很辣，也没有家乡味。川人大概，其他的还是不太吃。这颜色就不太对。对，点风灯啦，尝尝豆花吧。只能说能吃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是家乡味道的豆花鱼，一些地仔推荐的奶茶。茉莉南芋，好喝吧？不额外加糖加脆饽饽，真的还可以。连喝3斤。你好夸张。刚刚不是在那儿说了一句“今天也是完美的一天”吗？今天也是完美。我宣布，在那儿确实是完美的，吃完之后就不太完美了，不是特别好吃，就是还没有家门口的川菜馆好吃的那种感觉。更何况我们是特意来吃的，吃完心都凉了半截，你看衣服都扣上了，因为心凉了。露营去了，我一上去我看到陆姐的发色，我感觉我们是女团露营班，该不会还在保持发根的蓬松吧你？那当然。我们现在要出发了。最右侧车道，前方在红绿灯路行。这叫多多是吗？前方。I see skies of blue, clouds of white, the bright blessed day, the dark sacred night, and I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好像要到了耶，真的有一点瑞士山下的感觉。这条路还蛮美的，山下美术馆。山下，贵人带反光板啊！我还带了一套衣服呢。还带了一套衣服，你山上拍的呀？花前月下不如山下。
red roses too. I see them bloom for me and you, and I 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蹭蹭别人的音乐。Sorry。忘带音响了，别人好像带了，就是别人的音乐。多多。虽然我们没有音响，但是没有条件创造条件。Alright, catch this real quick. Baby, why you acting funny? 我们俩是真狗啊！我发现。一些救命神器。大家如果要出来野营的话，记得一定要带水果，带什么薯片、什么 QQ 糖都不是实际的东西，一定要带水果还有音响。Company, company. You wanna go on a vacation? 它这里还可以预定烤盘，然后问你几点开饭，它到时候就会把东西摆上来。我们自带了一些食材，到时候就可以烤着吃。好虚伪的噎了，其实噎不动，确实有点噎不动。一个早上8点睡的人，一个大姨妈第二天还有点低烧的人。这是铁板烤肉哦，有辣椒面嘛？这个蘸料，然后有辣椒粉。多多过来，多多，多多要帮我们烤肉。多多要把自己烤了。哎，有烤肠呢。这个吧，这应该好了哈。嗯。这口。这闻起来挺香的。尝一口牛肉。再也不想谈恋爱了。外面风太大，我们居然换了一个位置，吃到一半，好荒唐的经历。山果，我说不是山楂卷芒果，芒果，我不喜欢吃这个。Clouds of white, 下雨了，回家了。 bright blessed days, 这是传说中的累成狗吗？ dark sacred night. 它已经可以跟那个中午的做个对比。累成狗。 What a wonderful